主料：黄花鱼500克，萝卜500克，辅料：油、盐、粉条、姜、葱、大蒜、辣椒、辣酱。准备时间10到20分钟，制作时间10到20分钟。准备好黄花鱼，把鱼肚子割开，用水洗净。准备好的萝卜，把萝卜切成条。准备好葱、姜、蒜、葱、姜、蒜，切碎。锅里加适量的油，油烧热了，放进葱花酱油爆锅，把萝卜条放进锅里翻炒。把锅里加适量的辣酱、蒜、姜，再加适量的水，把锅盖上炖10分钟。把鱼放进锅里，和萝卜条一起炖5分钟，放适量的精盐、味精、葱花即可。把鱼装到盘子里了。家里有小孩，不能吃辣的，辣椒折好等于盛到盘子里再放了。烹饪技巧：炖鱼放萝卜条是东北的特色，萝卜是用鱼烧、拌、做汤，也可做配料和点缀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